Hello，大家好，好久不见。那非常抱歉拖更了这么久啊，因为这段时间呢，我一直在国内的家里，之前用于拍摄的衣服呢都没有带回来，所以原定的拍摄计划就一直搁置了。但是近期呢，我陆陆续续收到了一些单品，他们都来自2020年开年最重磅的一个系列，也就是 Double Taps 和 Neighborhood 在今年的元旦推出的一个联名系列。虽然这一期节目来得有些迟了，但是我还是希望能够做一期节目来和大家分享一下这几件单品。Double Taps 和 Neighborhood 这两个兄弟品牌，这也不是第一次合作了。比较近的一次是在2018年的时候，当时是为了庆祝香港 Who Store 开店10周年，他们联手推出了一款限定联名 T。而这一次呢，是为了庆祝 Neighborhood 开店25周年，所以两个品牌再次合作。这次合作呢，被很多人称作是世纪联名。确实，这次合作可以说是一个大动作，是一次非常重磅的合作。因为他们推出的不是一款，而是一整个系列的单品，包括飞行夹克、丝带衬衫、帽衫、卫衣，还有短袖 T。而且这一次两位主理人呢，更是亲自上身带货。那我和皮皮酱这次非常幸运地买到了其中的四款单品。我们在 Double Taps 的官网上买到了空军夹克和丝带衬衫，然后在 Neighborhood 官网上买到了这件短袖 T， 最后在代购的手里拿到了这一件帽衫。那今天呢，我们就来给大家做一下这四款单品的测评与分享。那首先在这里我要赞一下 Neighborhood 的外包装哈。刚才说了，我在 Double Taps 下入了一件空军夹克，还有一件丝带衬衫。那他们家发来的这个产品的外包装都是这样的一个灰色的袋子，然后他家的这个发货单呢，也会放在Double Taps 这样的一个白色的信封里面。但是我在 Neighborhood 家只入了一件黑色的短袖 T， 但是发过来的却是这样一个鞋盒大小的箱子，而且呢，他家的这个发货单放在这样的一个非常有质感的黑色的文件夹里面，大家可以看一下，还是可以看得出来是非常用心的。今天首先给大家带来的第一件单品就是我身上的这一款联名帽衫。这一次的联名系列呢，除了这件帽衫以外，还推出了一个卫衣款。这两款其实在设计上非常的相似，帽衫呢只是比卫衣多了一个帽子和口袋。他们都推出了两个颜色，黑色和灰色。因为我之前入黑色的帽衫比较多，所以这一次我入了这一件灰色款。拿到实物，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实物的颜色是比较浅的这种灰白色，还是非常好看的。这件帽衫呢，我拿到手里的第一感觉就是还挺有分量的啊，面料非常的厚实，里面呢还带有一层加绒，它的厚度和 16AW 的那一款骨头卫衣、骨头帽衫比较接近。它是100%的纯棉面料，所以穿在身上还是非常的柔软和亲肤的。这件帽衫最大的亮点就是它在衣服左侧运用的这样一个解构拼接的设计，我觉得还是蛮有新意的。因为做了一个错位拼接，所以两侧下摆的长短不一样，左长右短。那左边下摆处有 Neighborhood 的刺绣 logo， 右边胸前是 Double Taps 的刺绣 logo， 口袋上方呢有 Double Taps 的大白标。帽衫背后的印花呢，可以说是另外一大亮点。我们可以看到黑白方格及图案、骨头图案，还有两个品牌 logo 的拼接和交融。骨头元素在这次联名系列中的出现，可以说给大家带来了一个惊喜。根据以往的发售情况来看呢， Double Taps 基本上每一款有骨头加持的单品都会大卖，这次看起来也不例外。这款帽衫它的官方命名非常有意思啊，叫做 Reaper Hooded。 Reaper 它本身的意思是撕裂者或者开膛手的意思，熟悉 Neighborhood 牛裤的小伙伴应该对这个词不陌生。对于牛仔裤来说， Reaper 是一种刀割的工艺，而对于这件帽衫来说， Reaper 在这里指的应该是这种切割再拼接的设计。那其实西山法师也不是第一次在这里运用这种
解构拼接的设计了。早在18年秋冬的时候，他就推出了 Reaper 帽衫还有 Reaper 卫衣。那一次的设计更为复杂，它的前后身、袖子甚至帽子的部分都进行了解构拼接，而且前后下摆长短不一样，前短后长，背后呢还有半个骨头图案。那款的设计还是非常新颖和大胆的。回到这款联名帽衫，它的版型呢就是 Double Taps 近期推出的帽衫所惯有的那一种偏肥大 oversize 的版型。今天给大家带来的第二件单品呢，就是这件黑色的 Reaper 短袖。那这一件 Reaper 短袖呢，顾名思义，和前面的那一款帽衫一样，也运用了拼接解构设计，同样也是有黑灰两颜色，而且背后呢也是同款印花。我们看官网的介绍，这一件短袖选用的是天竺棉的面料，这种面料和普通的纯棉面料相比，它的透气性更好，也更耐穿。然后我们来看它领子的部分，那它的领子呢是有两道缝线的，也就是二本针加固的领口，这种领口呢洗后不容易变形。今天的第三件单品呢，就是我身上的这件 MA1 空军夹克。对于 MA1 来说，大家肯定并不陌生，无论是 Double Taps 还是 Neighborhood 都曾多次推出过这个类型的单品。但是呢，这一件联名夹克可以说在 MA1 的这个经典版型上还是加入了非常多的设计上的巧思的。首先在材质的运用上呢，这一次进行了非常大胆的突破。以往的 MA1 夹克呢，一般采用的都是尼龙的面料，因为尼龙的特点它是比较轻盈而且防风防水，而这件联名呢运用的是多种面料的拼接设计，这也是这次联名款最大的亮点。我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件衣服它的水洗标，或者有的人叫洗水标啊。说真的，我是第一次在 Double Taps 的水洗标上看到这么复杂的一个面料标，光是它外衣的部分就选用了四种不同的面料。在衣服前边左侧的这一部分，还有右边袖子前面黑色的这一部分，它们是相同的材质，运用的呢都是尼龙的面料。而衣服的右边这一片和左边的袖子运用的是相同的材质，它们都是人造革的面料。这样的一个设计还是挺有意思的啊，左右两边既有一个材质上的对比和碰撞，同时又把两种材质给你交错开，来达到重量和视觉感受上的一个平衡。除了前身的拼接设计呢，右边袖子也进行了一个拼接的设计，它采用了两种不同材质、不同花色的面料来进行拼接。我们可以看前面的这一部分黑色的，是我们刚才说过了采用了尼龙的面料，而后边这一部分采用的是涤纶的面料，摸起来可以感受到它相对更薄也更光滑一些。袖子这部分的设计可以说是这一件联名款另外一大亮点，因为我买的是 Double Taps 的发售款，所以袖子这一部分做了一个 Double Taps 白标的拼贴印花设计。如果你买到的是 Neighborhood 的发售款，你可以看到这一部分会是 Neighborhood 黑标的一个印花。那这两个版本相比呢，这个白袖的版本它的颜色对比更强烈一点，然后风格也更张扬一些，而 Neighborhood 的那个黑袖它相对更低调一点。这件夹克它背后的部分采用的是一种粗纺的尼绒面料，我看官网上的介绍说它用的是麦尔登尼，其中还有 75% 的羊毛。这种面料它的特点是它的耐磨性和保暖性很好，这种不同面料的拼接给这件夹克带来很强的设计感，但是同样也带来了一个小问题，那就是在清洗上有一定的难度，因为每种不同的面料它的护理啊和清洁的方式都是不一样的。比如尼龙的面料它是需要水洗的，但是后背的这种呢子面料就不能水洗，只能干洗。而皮革的部分呢，既不能干洗又不能长时间的泡在水里，需要进行特别的护理，所以自己处理起来还是非常麻烦的。我建议大家在穿着的时候呢还是在意一些，尽量不要自己去清洗。这件夹克它继承了 MA1 空军夹克的经典版型，采用的呢是高收腰夹克的版型设计。衣服下摆呢采用的是羊毛针织收口，上身非常的干练和帅气。这样设计的初衷呢也是因为飞机的驾驶舱非常狭小，这样简洁利落的版型可以避免飞行员在进出驾驶舱的时候碰到一些开关和按钮。
它的领口和袖口的部分同样也是螺纹收口设计，另外衣服拉链的内侧还带有风挡，它们都可以起到防风保暖的效果。衣服的两侧还各有一个带有暗扣的插口袋，除了这两个口袋以外呢，左臂上还有一个组合口袋，这也是 MA1 夹克的一个经典设计。下面有一个拉链开口的口袋，上面带有四个小袋子，方便当年的飞行员用来放一包烟和几支笔。衣服左侧下摆是 Double Taps 的白标，而在左肩这里是这次 Double Taps 和 Neighborhood 联名系列的一个肩标。 Double Taps 的肩标在消失了两年以后再次回归，没想到是以这样的一个形式啊，一个超大 size 的黑白标，正面是 Neighborhood 白底黑字，背面是 Double Taps 黑底白字，那非常简单直给。内里的部分呢，采用的是高可视度的橘红色。那这是在1960年 MA1 夹克进行的一次设计上的改进。这样设计的初衷呢，是让飞行员在遇险之后可以把衣服翻过来穿，这样它就可以成为一件救援夹克，便于救援人员来进行搜救。那衣服内里的两侧呢，还各有一个口袋，和外面的两个口袋一样，是由暗扣开合的。我们发现这两个口袋口袋边的面料是不一样的，一边是尼龙，一边是皮革，它们的面料分别和它们所在这一侧外衣的面料是相同的。这件联名空军夹克可以说是这次联名系列里面最重磅的一款了，因为它在注重功能性的同时呢，有很强的设计感。但是这一款据说这一次的发售数量非常的少，再加上它本身的官方定价又非常高，所以现在想要以一个比较美丽的价格入手的话，还是有一定难度的。我们前面说到了 M1 它是高收腰的设计，所以它在版型上呢也是偏短宽一些。如果大家选择平时的尺码，那这件夹克上身可能在视觉上会偏短一些。如果你不喜欢这种效果呢，那你可以选大一码。今天带给大家的最后一件单品呢，就是我身上的这一件联名骨头丝带。这件联名款呢，是在 Double Taps 每一季都会推出的一个定番单品，四带衬衫上做了一点小文章。相比前面的空军夹克，这一件在设计上并没有太大的突破，但是它背后骨头图案的回归就足以让大量的骨头迷为之疯狂。这次呢，一共发售了两个颜色，黑色和军绿色。军绿色呢是由 Double Taps 来独家发售的，那 Neighborhood 独家发售黑色。这次呢，我们入的是这件军绿色的。这款丝带用的是 Ripstop 防撕裂格子布，它的特点呢是比较坚挺耐磨，但是厚度呢偏薄一些，比较适合春秋来穿。那这件丝带它的版型和19年出过的那两款丝带基本上是一致的，都是比较偏宽大的版型，适合叠穿，可以内搭卫衣或者牛衣。我们再来看设计细节，这款丝带衬衫胸口有两个卡其色的胸标贴布，上面是两个品牌的刺绣 logo， 一边是 Neighborhood， 另外一边是我们前几期说过的 Double Taps 常用的一个缩写 logo。 这次 Neighborhood 发售的黑色款呢，胸标的部分用了黑色贴布，上面是白色的刺绣 logo。 这次黑绿两款它们在设计细节上的这个小差异，使得这两款在整体风格上有一定的偏差。相比军绿色的这一款呢，黑色的版本它的军事风格就淡一些，而且高对比度的黑白撞色使得它整体的风格偏硬朗一些。这颜色的选择上就要看大家的个人喜好了，还要看你想打造怎样的一个整体的风格。那我个人呢是更喜欢这个军绿色的多一些。这件联名款它的口袋的设计和 19AW 那一款设计是相同的，都采用了这种暗扣开合。那包括即将推出的 20SS 的丝带也采用了这样的一个暗扣的设计。衣服的左侧下摆仍然是 Double Taps 的白标，在肩膀上是这次的联名肩标，背部呢是一个超大的白色骨头印花，非常抢眼。上一次在丝带的背后出现这样的一个大型的骨头印花还是在14年Hoos 首尔店开幕推出的一个限定款。那时隔多年骨头再次重现江湖，对于骨头控来说，那这件骨头丝带可以说是一个收藏级的单品了，因为毕竟不知道下一次再次回归会是哪一年了。但是如果你并没有骨头情节，只是想入一件丝带的话，那这一件丝带无论它在面料的选择上啊，还是在设计上，跟以前出过的丝带相比算不上特别突出，而且这一件的现在市场价也有些高，所以可能不是一个最优的选择。
总的来说，我觉得这次两个品牌的合作虽然可能称不上是惊艳，但是我觉得还是能够让人满意的。无论是推出的单品的种类，还是在设计上的突破和创新，都可以让我们感受到诚意。在每一款联名单品上，你基本上都可以看到这两个品牌的影子。当然我这里说的不是 logo， 而是两个品牌它的设计风格。我觉得一次优质的联名呢，一定是两个品牌风格理念进行碰撞和融合的产物，而不仅仅是盖个章而已。这些年呢，大家见到了越来越多的联名，也见到了越来越多的套路和噱头。我相信大家最期待的一定是诚意满满，能够给我们带来惊喜的品牌合作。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我今天的节目，请别忘了给我点赞、收藏和转发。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